姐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们现在穿着小鸡雨衣，这个小鸡雨衣呢，它是要那个，它是下雨天才能买，要先拍照，然后拍照打卡再花。它要花500元才能获啊。这个小鸡雨衣。好可爱哦！哈哈哈哈哈，好可爱、哦。变小鸡啊！来，小鸡来，古怪古怪。两只小鸡来。为什么小鸡那个穿上这个手都要变得古怪？我的乖，古怪乖。有什么？有鱼，刚才那里有一只白鱼跳出水面。这种天气去换小鸡雨衣会不会很狼狈啊？小胡，什么意思？就是你看都淋湿了。你看一下妹妹。看湿的是我的袜子。是啊，已经湿掉了。为什么就在下雨天去换小鸡雨衣？这样不是很可怜吗？哇，这一台是特斯拉嘞。电动车，对啊，山海关那一台吗？我看见一只大猪呢，大猪公，你们看到？哇！有没有看到一只大猪？那这一间呢？都没有人，对不对？笔袋啊，太小，他应该刚开门而已哈。上次买下面那个啦。啊，对啊。行。注意瞧瞧，好啊。在网络上只是摆我的。哦，我看那个连旁边都有。对啊，这算蛮大的。哦，好。退这种的是100，然后这种120。那个小卷的全金沙，一个手机不能换一次，对，都要打卡。手刷，来，来看我，小鸡雨衣嘛。没关系，反正打卡就会有你们的那个店家了。张护中，你帮妹妹拍一张。好，谢谢。很可爱哦。可以。UFO 哎，妈妈你是要买这一张？对，是帮你们换的。那你要穿回去车上吧。我们要回去回家了，还是要去海水馆看一下 3D 的？好。好，那来。下来。UFO 哎，好像 UFO。好像 UFO。UFO，小哥哈，会飞走。那爸爸也想穿怎么办？他上面写 UFO 哎。是啊。等下店门口帮你们再拍一张。这些
来，羊来看爸爸。妈妈走开，你来后面一点，后面一点。好，看爸爸，三、二，妹妹看爸爸，对，好可爱，可以，走。要小心哦，先过马路，快点！啊、等一下，妹妹，等一下，妹妹一起走，等一下，妹妹一起走，走慢一点，去妹妹旁边。我没有淋到雨，姐姐，我们很舒服，有，好舒服哦。哎、欸，有车子哦。这样就不会紧身了。紧。以后下雨天，我们明天下礼拜就换这个去就好了。啊？走这边好了。我们是 UFO 要去攻击星球了。攻击雨伞比较高一点，啊，不过小朋友撑雨伞本来就比较低。好，走，来去海，我们大家看一下 3D 电影是几点的，好不好？不过你这下在二 D 了，爸爸也要举，爸爸也要举。我们要看鸭子电影是不是？这是小鸡呀。呀，小鸡电影哎，我要去看小鸡电影喽。耶，好啦，是大白鲨电影。嗯。我们要看大白鲨是几点了、啊？如果是早上的，我们再看；下午的话，我们就先回家好了。哎，还有，你要干嘛？这变小鸡啊、哦！来，小鸡来，鼓掌鼓掌。两只小鸡来。为什么小鸡那个穿上这个手都要变成鸡冠？换妹妹。弹出来是不是？这些小鸡。那袋子里呢？穿好雨衣了没有？穿好了。要咕咕咕啦！咕咕鸡来。咕咕鸡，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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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两只小鸡，你们要去哪里？我们要出去。爸爸淋到雨了。这边水会不会滑？但是会有水，对不对？就是不要让我淋的湿哒哒。这样还可以牵手啊，穿着雨衣。那可以借爸爸穿吗？大人可以穿吗？大人不能穿。可以吧？爸爸昨天看到有人有大人拍照啦，所以大人也是可以吧？不行。可以吧。那个适合他。啊？就是说那个只适合今天下雨，不要用跑的，慢慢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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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一下，这边会滑，这边会滑了，这边会滑了。等一下，好好好，你进来这里就不会滑。太恐怖了，太恐怖了啦！小鸡轻轨。好了好了。不是机器人吗？做机器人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机器人的地方。嗯、对啊。
嗯，等一下，妈妈，要开始淋雨了吗？应该开始，还想去。还没开始淋雨哦。还没开始淋雨。走。来，放开手。好，正常正常。可以正常的吗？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去拿东西以后开车回，走去车上，对不对？很像两只小鸡在逛街一样。什么东西？你有没有很像两只小鸡在逛街一样？我们来看烤猪好不好？啊，鱼不能太靠近哦，不然会被烤焦哦。刚才看看有一只猪准备要被烤了，对不对？哎，它已经烤完了。嗯。好可爱哦！哈哈哈哈哈！好可爱。好可爱，你要去看吗？在烤猪，对不对？走，回去车上了。来，大鸡要抓牵小鸡哦。你小鸡你在笑什么？刚才有一只大鱼就这样我头。这里是小的小鸡。来去熊猫那边。看熊猫不用撑雨伞，对不对？看熊猫，熊猫要不要撑雨伞？你的小鲫鱼要不要熊猫带？他头太大，头太大也不是我的错啊，对不对？哦，他屁股好大。他头滑掉了，也不用担撞到我雨伞了，哥不会。来，再摇，再摇就很可爱。哥不会。小鸡来了，小鸡来了。这里是小鸡演唱会，小鸡演唱会来了。哎，我在叫。乖乖啊！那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喜欢，还有记得订阅我，还有按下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见。